10年了，我从不敢懈怠。我的人生里再也没有春暖花开的那一天。是谁？是谁来过这里？是莫尔东西。打到他认罪为止。而支撑我活下去的唯一意义，就是今日午时，阿娘，我又回来了。姑娘，请在此等候。谁来过这里？莫尔东西。叶不寒，10年了，终于见面了。你认出我了？你就是我叶不寒今天的对手。这里虽然是叶府，但叶公子这样抓着小女的手腕，怕是有些不妥。何况你要与白家姑娘成亲了。你叫什么？小女陈如梦。如梦。老夫人和郡主果然诸老所为，旁边那位想必也是高门贵人。这2位相师是今日斗香的压台。此女我从未在香会上见过，竟能斗到最后一关。万一叶家输了呢？嘘，在下奇香阁叶家叶不寒。小女睢阳小户陈如梦。睢阳还有致相师，那就开始吧。第1轮，闻香10方。安远，今年斗香的主题定为春花，我就是为了庆贺你和不寒的婚事。叶老夫人，你们白叶2家联姻，那真是喜上加喜的大好事。平谷白家是上京首屈一指的药材大户，安远又是我的义女，这桩婚事怕是得10里红妆啊。灰白龙涎香。为君一尘。
老山派，麝乡人。微臣牙庄白青龙耳素森红土右旋梅花龙耳。泛蓝乳香，老安息，藏红花，白木，老金元，义军3臣9祖，还有18府来配伍。这睢阳女子调制的香，竟然和你孙儿一模一样。看来这香是斗平了。那就请二位各自燃香吧。第2轮燃香赏花。香块虽为花形，但不足为奇。熏香又点燃了，竟然是粉色的烟。此香名为海棠春令，香气多为白色和蓝色，粉烟可谓是闻所未闻，难得一见。这香形逼真，香气清甜，神似春花。那看来今年的魁首还是我叶哥哥了。陈姑娘，该你了。阿娘，今日就当给你祭祀了。这尊石山景观竟是香炉，真是飞流直下的仙境之感。怕是很难选啊。此香名为灵香山海。大胆，竟敢在我叶府燃死人香，你是何居心？死人香。回郡主娘娘，此香是通过烟气倒流的方式，将亡魂从阴间带回阳间，故而被称为冥府之路。仙人在天，此香由上而下，寓意天上神灵保佑我们，故小女做此景观香。此香感官虽好，但香气太淡了。恕小女冒昧，小女认输便是。看，有蝴蝶飞进来了！竟然有蝴蝶闻香而来，此香可赛过真正的春花，好厉害啊！蝴蝶穿花，小女不曾想，竟与叶公子如此心有灵犀，竟做了同样的配偶。确实心有灵犀。无意间捡到陈姑娘的配饰，特意来还。多谢叶公子，这是小女母亲留下的遗物，小女一直佩戴在身上，幸被公子捡到。
叶公子又不是小女的夫君，这样做恐怕有些不妥。沉香微醺，轻烟如梦。你要不要和我成亲？祖母，叶家早已亏空，一副白家彩礼不是长久之计，只有娶了今日那位睢阳女子，叶家才能在上京城活下来。能让叶家毁于一旦，助我复仇的是你的心。能让叶家毁于一旦，助我复仇的是你的心。一介贱人入不了叶府的门。我要的不是他的人，是他的至香手艺。你若执意要娶她，必须同时迎娶白安远，她才是门当户对的叶家娘子。今日叶府同取2级，流水席设1天1夜。叶不寒，我绝不会让你碰我。如梦竟这么迫不及待。不寒，祖母，刚才虽和夫君过了仪式，但是还未曾喝过交杯酒。安远，你放心，你既已嫁入叶家，叶家必不会委屈你。不寒，该和安远去见白家家主了。祖母，要不我们还是先回去吧。不明来历的新娘子，在大婚之夜刺杀叶家独子。刚才如果不是我，你已经被乱棍打死了。请公子恕罪，如梦自小在外漂泊，常遇歹人。刚刚是因为听见门外有响动，这才不得已拿出了刀子用来防身。只是如此。如梦刚刚本想替公子挡在贼人面前，却不想挫伤了公子。今夜是你我大婚之夜，不要叫我公子。请夫君恕罪。帮我上药吧。
你叫什么？小女陈如梦。小轩窗，成梳妆。夜来有梦梦儿，这给你。柳外残阳，小墙墨几行，残年冰霜望断肠。若不思不好，你要好好学制香，这样长大了才能好好打理奇香阁。梦儿擅长制香，等我长大继承奇香阁，娶了梦儿不就好了？相顾无言，唯有泪千行，独望着满月的幻想。你到底是谁？你父母双亲不在，又非本地人，步步为营进我叶家，你到底什么目的？那日与公子斗香，感受强烈。小女相信，最接近神魄的感知就是嗅觉。何况你我二人又织出了同样的想法。那日制香时，你故意撞我怀中，让我闻你指尖的香味。还有地香炉的手，制出同样的香方。还有你母亲的项链，日日戴在身上，又怎会轻易丢失？你所走的每一步，都有你的算计。如梦早就听闻叶家公子风度翩翩，当年曾在奇香阁一见，便生得爱慕之心，非公子不嫁。可近日听闻公子要迎娶白家娘子，所以才出此下策。如梦只希望能有机会陪伴在公子左右。既如此，你的香方便当作嫁妆吧。今日我身体不适，先回书房睡了。没想到他现在这么多疑，真是与小时候的叶不寒不一样了。都给我记着，在咱们府里就只能在东院走动，奇香阁的西南阁可千万不能去，那是老太太和少爷制香的地方。别说像你们这样的粗使丫鬟，就算是郡主娘娘和白娘子那样尊贵的身份，没有掌家令牌也是去不得的。如果你们去了，就只会被打死。都给我记住了。是。走。看来如今叶家也是龙潭虎穴。请祖母喝茶。好了，都起来吧。既然已经嫁过来了，就都是叶家的人。从今以后，叶府就是你们自己的家，不必拘束。祖母，我与叶家上下相识多年，自然是不会拘束。那就好，晴之，从今往后，我手上的这块掌家令牌就交给安远了。此后，安远可以自由出入奇香阁、西南阁，协理叶府上下。西南阁就是当年叶城被杀，母亲被陷害的地方。
如今应该也藏有叶家香方和账目。既要复仇毁了叶家，我便是非去不可。哎，你是谁？无掌家令牌，西南阁禁止出入。白娘子金安。让我看看，哎，是哪儿来的白大小姐？昨晚动静闹得那样大，这种德行的人也配入叶府？和怡红院的行首有什么分别？祖母刚把掌家令牌交给我，他就马上偷走跑来西南阁，真是找死！白姐姐庄安，妹妹只是想帮忙，并无恶意冒犯姐姐，并无恶意，那便是承认你是有意的了。陈娘子，你偷掌家令牌，冒充白娘子身份。现如今，白娘子是掌家之人，而陈娘子是犯错之人，你应当跪着回话。我与白姐姐同为叶家娘子，如何跪下回话？陈娘子既然不懂规矩，那就别怪我们下人手脚粗笨了。叶家的仆役里竟有白家的人，也罢。尽快脱身要紧。今日之事是如梦之错，还请姐姐责罚。既然你想帮忙，那你可知这春日里繁花似锦，但是奇香阁的制香房却独独缺了一位，真是可惜。妹妹从小便研习制香，若让妹妹入制香房，定能帮姐姐补上失了的气味。那就把陈娘子捆了，送入香炉来炼香吧。我们白家也是原料大户，但你肯定比我要清楚。抹香鲸肠内的龙涎香是稀世珍品，从麝鹿身上提取的麝香，更是留香时间最长的香。动物的香汁原就比植物的更加浓烈。而如今的奇香阁缺失的便是一位女人香。听闻陈娘子爱慕叶公子已久，又擅长制香，若是陈娘子愿意和花儿们一块放上蒸笼，那才是不枉嫁入叶府，为奇香阁做了大贡献呢。才区2日，姐姐便如此记恨于我。静灵，不得造次。2日，妹妹好记性。昨夜是你与夫君共度春宵，于我而言，又怎会是1日的时间？把它给我蒸了！你干什么？不是我干的。有没有好一点？回少爷的话，
这便是刺伤陈娘子的凶器。陈娘子，你以后可得当心点儿。这伤位于锁骨下方，幸得没伤到心脏，才捡回一条命。捡回一条命？姐姐说的如此轻描淡写，难道妹妹的命就该被视如草芥吗？白娘子就算再记恨于我，也不至于要取我性命吧？荒谬！我何时要取你性命了？你偷掌家令牌还有理了？叶朗，今日并非是我不小心，而是白姐姐记恨昨日我与夫君同房，于她而言，则是度日如年。掌家令牌一直都在姐姐手中，且路过的工人都听见了，她就是记恨于我，所以才想置我于死地。叶哥哥，夫君，你昨夜未来我房中，我确实心有不甘，但是我从未动手伤害过陈妹妹。金陵，主君，陈如梦一向小人做派，白娘子名门贵女，自然是被冤枉的。这就是你教出来的丫鬟，牙尖嘴利，全府皆知金陵是你白家的人，让她作证，能有几分真？若你没有伤害她，那祖母送你的簪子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出事的时候我都看见了。我是平谷白家独女，十里红妆嫁进叶府，今日又得老夫人掌家令牌，我有何理由要害她？叶朗，姐姐出言责罚，妹妹死不足惜。只是我初入叶府就遭此横祸，昨夜行房，全府上下都知我对叶郎情深意重，如今令牌在姐姐手里，今日之事如果没有一个解释，我以后还如何留在叶府？只有被赶出去，等着无家可归了。祖母应允，收回白娘子的掌家令牌。夫君，我当时确实与陈娘子起了争执，但是是陈如梦故意与我推搡，装作被我刺伤。此女心机深重，不得不防。不恒，白娘子，请吧。金陵，那个贱人倒打一耙，夫君就把我的掌家令牌给收了，还弄得我里外进出都不方便。娘子别生气，气坏了身子多不值啊！可那个贱人竟然想爬到我头上来。娘子，你别心急，家主来传话了。既如此，那我们就先静观其变吧。豆蔻，还不快过来喊人！主君万安。倒是个懂事的。豆蔻是我睢阳远亲，虽自小贫苦，但还算机灵。白姐姐身旁那么多仆役和丫鬟，如梦如今受了伤，只想身边能有个贴心的人伺候。叶郎可能体谅。无妨。不恒，你带他下去安置。是。娘子今日可真是辛苦了，折腾了这一番功夫，不会就想让一个小丫头进府吧？如梦只是因为受伤了，才想起了这个妹妹。不恒接豆蔻的时候，聊到了睢阳旧事，可他却什么都不知道。你们不是打小就在睢阳长大吗？或许是妹妹年幼，忘了。你真的是睢阳女子？
果真姓陈？其实我儿时有个小丫鬟，她的名字里也有一个孟字，只是她母亲犯了错，连累她小小年纪就被赶出了叶府，生死不明。不过她是叶家仇人的女儿，死不足惜。今日看你受伤，我突然想起那小丫鬟的后背，有一块红色胎记，就像一朵绽放的春花，不知道你能不能想象呢？若要去此胎记，且不留痕迹，得割去半张身子的皮。姑娘，可要想好了。点南婆婆，我意已决，请开始吧。不恒查到时，你已亡故，可他身上又有太多端倪。走，别动。赶紧洗干净，准备接客。我是叶家主君叶不寒的陈娘子，放了我，自然有你们的好处。不要脸的贱货！我只听说叶府有个白娘子，从未听过什么陈娘子。我与白安远同为叶家娘子，同日嫁进叶府是流水席，你怎会不知？好，老娘今天生意不做了，也要搓磨搓磨你这个厚颜无耻的贱坯子！放开我！走。是谁来过这里？是莫尔的母亲。不是我，不是我！打到他认罪为止。不。夫君可是梦魇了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来看看夫君睡得可安好，不行吗？不恒，少爷，送他回去。不必送了，既然夫君不乐意，那我自己离开便是。
少爷怎么又梦魇了？不好，银河梦真的死在睢阳吗？妈妈既然已经收下了这金元宝，那这姑娘便是我的。那是自然。姑娘醒了，我们也不便打扰南清公子的雅致了。走吧。如梦姑娘，你醒了。你是谁？在下南清。那日在叶府斗香大会上，姑娘之倒留香，引蝴蝶穿花，令人印象深刻。来，你既是叶府座上客，明知我身份，还敢造次？姑娘误会了，我是来给姑娘上药的。他们下手也太狠了，叶家也不管一管。南清公子，我如今已是叶家娘子。手腕红肿看似是小伤，若不及时处理的话，会落下病根的。为什么和窦香当日的蝴蝶穿花全然不同？制香师确实按照少爷给的香方制作，已尝试多日，却达不到效果。想必是陈娘子并未把这其中的门路都写在香方之中。你何时又懂制香了？不好了，陈娘子不见了！家主来传话了，将安排人把那贱坯子捆到怡红院去。来看一下啊！少爷，查问了昨晚看守侧门的小厮，只怕陈娘子是被卖到了怡红院。我要见家主。家主不在，但让我传话大小姐，让您回去。那日家主传话，告知让我放心，说你们会将陈如梦送出叶府。可如今夫君知道陈如梦被卖到怡红院，匆匆去救，若这样就将人救回了，我又还有何脸面待在叶家？家主怎可坐视不管？大小姐，如今叶家只剩一具空皮而已，西香阁缺的不是会制香方的女子，而是能解燃眉之急的银子。家主已经吩咐我筹集数车银子和珍贵材料，5日将送至叶府，而叶家也会以大小姐为尊，请大小姐莫要慌张。那日在叶府斗香，人多嘴杂，在下实在无法表达对姑娘的仰慕。其实，我觉得嗅觉才是最能接近人神魄的感知。那日姑娘的香，令在下感受强烈。公子竟也认为嗅觉可看人神魄感知？只有制香者才知道，无论是转香、线香，或是隔火熏香，哪怕是同样的香方和材料，天气、温度、距离，都会导致不一样的香味。就像你儿时母亲做的菜，若长大之后有人能做出相似的味道，你就会想起自己的童年和母亲，对不对？人的感官中，对于气味的记忆最是长久的。公子，你是懂香之人？不敢。
叶家，哎呀，哎呀，与南清公子一见如故，真是很难得。只不过我差不多该回叶府了。如今你身在叶府，以后想要找机会秉烛畅谈，就不容易了。我听说叶公子的脾气一向不是很好，近年来连奇香阁的制香师都没留下几位。可能是奇香阁的香已经大不如从前了吧。我还记得10年前第一次闻到奇香阁的叶灵，清甜雅是致，阿娘做的香，令人印象深刻。南公子也喜欢叶灵？对啊，知道。叶公子，金陵，你记住，我今日从未出过叶府，娘子莫要担心。我们现在只需尽快赶回叶府，装作若无其事就好了。只是我待夫君是真心实意，若用钱财来买，又有何意呢？娘子放心，叶公子与您多年情分，只不过一时被那贱人勾了魂去。如今那贱人已在怡红院待过一夜，不是行首又是什么？是啊，已在怡红院过夜。即使夫君救了他，叶家也容不下他。夫君，我只是与南清公子聊到了香方，彼此感触颇深。你们只是秉烛夜谈。叶公子莫要误会。不过，不得不说，如梦姑娘的香方和叶灵有异曲同工之妙，并且她和那位制香师也十分神似。你说什么？你见过叶灵？往后你就跟阿娘一样。如梦，没什么。下次娘子可要记着，娘子如今在上京有家，记得回家。不寒，这是梦儿，以后你们一起玩。梦儿，你跟着我，这里便是你家。同岁月滋长，沉郁的刀伤，生左耳的绝唱，救赎了欲望，与狼共舞，爱已埋葬。你来救我，是不是因为没有制香师可以织出蝴蝶窗花？折腾了一夜，额头烫伤，竟也不止。
少爷，老太太有请。我去就回。祖母，跪下！我让你跪下！安远刚才哭诉，说你竟从怡红院接回陈娘子。我不管她是如何去的，但是她一夜未归，已经算不得是我们叶家的人了。当日娶妻是我拗不过你。你说陈如梦、志香如何了得，可助我奇香阁恢复往日昌盛。可如今，他并未给你全部的香方，还处处为难安远，又在怡红院一夜未归，我还如何为你开脱？安远有白家撑腰，又苦等你多年，从今以后，你只需有他一位妻子便可。祖母，白家这门亲事我从未答应，从头到尾都是您的一句话。陈如梦是我选定的娘子，我必然会护她周全。至于别人，与我无关。你混账！你忘了你爹当时是怎么死的了吗？你忘了你跪在你爹坟前立誓要光耀门楣了吗？你主君位置承袭多年，却依然没有坐稳，不就是因为奇香阁已是金玉其外，而只剩下一副空皮囊了吗？我们需要依靠白家的原料和财力，才能帮助我们叶家恢复往日昌盛。你现在这样做，难道是想毁了叶家吗？你对着你父亲的香书，你说你对得起叶家吗？祖母，我父亲的死，我从未忘记。我不认为复兴奇香阁必须依靠白家的银子来粉饰表面荣华。难道我就只是叶家换取财力的一颗棋子吗？你是被那个女人给迷惑住了。不恒接他的时候，聊到了睢阳旧事，可他却什么都不知道。你们不是打小就在睢阳长大吗？少爷，我已命人挖了所谓的应和梦之坟，棺材里确实是空的，只有一个香篆。滇南婆婆来上京时，我便猜到了，果真是你。那您要不告诉陈娘子，啊不，应姑娘呢？不必。这香刀上刻着应灵的名字，你看，一般的凶手怎会将刻有自己名字的凶器留在现场呢？眼下我父亲被杀的真相还未查清楚，以应和梦如今的行事做派，必会寻找真凶。敌人在暗，他在明，便是有10条命也不够他用。只有让他留在叶家做我的娘子，我才能时刻护她周全。都仔细着点，今日可是白娘子的生辰，可千万不能出什么差池。
祖母，您尝尝这山楂糕，这是哥哥去南方进贡香料时带回的，很是酸甜开胃。有心了，这次多亏你哥哥送来的银子和香料，才没耽误奇香阁的春日制香啊。还要感谢祖母给白家机会，若不是用了哥哥的东西，白家还占不了奇香阁的分成呢。再说了，我也是叶家的娘子啊，白家和叶家自然就是一体的。你呀，就是懂事。祖母万安。夫君，你回来了，香料可都还齐全。妹妹也去查收香料了，看来这是好全了。春天都快结束了，这伤自然也该好全了。等了夫君许久，还未错过安远生辰。娘子的生辰，我自然记得。你我2日未见，你可有想我？那是自然。行了，菜都上齐了，入座吧。这个呀，是白家特意送来的新鲜活物，今天又恰好是安远的生辰，来，我们祝安远生辰极乐。我自小就最爱吃蟹，只不过都是由下人用手剥好才行。不如就由妹妹帮我剥一只吧。安远今日生辰，你就帮他剥一只吧。他的伤刚刚好，我来帮你剥吧。白娘子，您的参鸡汤来了。你先回房去。祖母，如墨刚刚痊愈，身子虚弱，就先告退了。啊，夫君，你的手刚烫伤了吗？没事。哎，好端端的，怎么就不高兴了？今日祖母与我闲聊，她还想着明年抱孙子呢。虽然时间赶了点儿，但的确赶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我成亲多日，你从未来过我房间。既然祖母都开口了，今日又是我生辰，我想着，不如今晚就来我房间，也让两家人安心。这门亲事是白家和祖母定的，可不是我定的。叶不寒，我好歹也是白家大小姐，奇香阁今日的花费和香料哪样不是来自白家？更何况整个上京都知道你我多年情分。我从未想过与你成亲，都是你一厢情愿。还有，至于要不要用白家的银子和香料来占奇香阁的分成，你自己考虑。此外，那日如梦被送到怡红院，幕后主使是谁？想必你比谁都清楚。沈如梦，你给我等着！
看来我得想办法弄到那把钥匙，打开匣子。今日是白姐姐生辰，我自然是懂事的，知道谁才是主角。他刚才邀请我去他的房中过夜，就如你与南清公子。我不知道，也不感兴趣。你竟毫不在意。我与白姐姐同为叶家娘子，为何要与她争风吃醋？我偏要你吃醋。叶不寒，快来人呐！有刺客！这剑有毒，我筹谋10年，为的就是这一刻。你死了，叶家自然就散了。去那边看看，是。10年前，你就该为我阿娘陪葬。如梦。墨儿，在这儿，站住！追！通知老夫人，刺客抓住了。你在干什么？为什么躺在这的人不是你？又是你干的好事！是谁？是谁伤了我孙儿？是谁？祖母，你莫忧心，大夫已经在来的路上了。又是你这个丧门星！自从你进了叶家，惹出了多少事端！如梦愿自请去庙中斋戒数日，为夫君祈福，只盼夫君早日康复。你还不给我赶快滚！你在这里等我。是。阿娘，如梦来看你了。阿娘，你好冷，阿娘怕是等不到自证清白的那一天，也要记住，往后不管如何，都要好好活下去。你记住了吗？记住了，阿娘，我一世都记着。如今我是戴罪之身，等娘走后，你也离开这个深宅大院吧。银河梦这个名字，便是不能再用了，就改为陈如梦吧。可怜你这么小，又独自活在这世界上。阿娘，我有阿娘陪我。阿娘身无长物，湘云和如意这2个香钻，就留给你做个念想。往后
你便靠阿娘平日教的制香手艺为生吧。苏醒如梦难忘，爱恨情仇既往，换你奔身旁过浮生远你不方。要离开我！心藏一缕寒香，沉底深邃目光。若非他们严刑逼供，你也不会染上重病，含冤而亡。我要杀了叶不寒，搞垮叶家，让他们所有人都尝一尝失去亲人的滋味。为你的模样。可他不止一次救了。今天又挡在我身前，替我挨了那一剑。我本可以任他毒发身亡，但我做不到。阿娘，我该怎么办？彼此而过的长望，刺痛着心房，欲知难解的断肠。有人来过。儿时在叶家好像见过他。啊，应灵，应灵！我是应鹤梦。该来的，总归是躲不掉。你是应灵的女儿吧？你就是当年与我阿娘一起在奇香阁制香的文仲师傅吧？是的。当年程少爷出事后，我就离开了叶家。叶城死的那天，我阿娘真的去过他房间。当天夜里，干什么你？你看真切到底是谁了吗？没看清楚，我只记得那个人的身影又高又瘦，腰间还挂着紫吊坠。看来此事与白家有关，还需探查清楚。夫君，这是我一早亲手为你熬的粥，快尝尝。我不喝。
那我为你换药。不恒，委屈你这几日陪我在庙里受苦了。当年若不是孟姑娘施药救我，我可能早就病死在路边，成为孤魂野鬼了。对了，不恒有提到过叶不寒的伤势如何了？叶公子已无大碍。那日刺客之事查得怎么样了？老夫人盘问后，得知刺客是白娘子过来杀你的，便不许府上再谈论此事了。你害夫君伤得那么重，还有心思坐在这喝茶？你好歹也是白家千金，日日带着这么几个破玉坠子，真是上不了台面。把坠子还我！你这个山野村妇懂什么？你也不出去打听打听，整个上京城除了我白家兄妹，谁还敢把这降南白玉带在身上？把坠子还我！来抢啊你！给我！你给我！你别过分！你别太过分！你敢砸我！砸的就是你，有本事让你娘家人来给你撑腰啊！我大哥最疼我了，他要是知道，绝对让你比死了还难过。你大哥是谁啊？有本事让你大哥出来呀！净扯火！我大哥在。但白家家主尚在。行吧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是我，阿娘，不是我，对待自己的仇人，一定不可以心软。起转时要垂直平稳的提起，需手稳心静。阿娘，你叫什么？小女陈如梦。这枚早已埋葬的如意香船，竟被他视若珍宝守护在这里。他早知我是硬河梦，所以那日他才舍命救我。夫君的伤势恢复的怎么样了？娘子昨夜睡得可好？那山里寒气太重，恐将寒气染给夫君，所以便耽搁了些时辰。这不，带着特意寻来的药草给夫君上药。
主君，陈娘子，老夫人请二位去正堂议事。给祖母请安。陈娘子，自从你嫁进叶家，便祸事不断，苦了安远连日操劳家宅之事。身为叶家娘子，你也应该为叶家做点贡献了。郡主娘娘你是见过的，是齐香阁开罪不起的贵客，这件事你务必要办妥当。祖母，这么重要的事情还是交给我吧。你的伤势还没有痊愈，再说这件祸事因陈娘子而起，理应她为叶家做点事。如梦定不负祖母所托。如果事情败露的话，您放心，我不会把您说出去的。若不是您，我娘子和老母亲也没钱治病。您对我的恩情，我永世不忘。事情办成的话，我还会重重赏你。只要叶家把那个贱人赶出去，我一定不会亏待你的。去吧。如梦见过郡主娘娘，郡主娘娘万安。当日斗香会，陈娘子大展风姿，令人难忘啊！郡主娘娘言重了，能得郡主娘娘赏识，也是如梦的荣幸。来，这款香是我特意依照节气变化特意研制的。这夏日干燥，点燃此香能平添一份凉意，即使在室内，也会有一种闲庭散步的清爽感受。你凭什么打我？你竟然蓄意谋害郡主娘娘，拖出去，重打50鞭，给郡主娘娘一个交代。祖母何出此言呀？我没有。等等，祖母，这陈娘子是家主看中之人，若是此事激怒了家主，恐怕不好收场。纵然她犯的是死罪，但也是我们得罪不起的。祖母，您可莫要因为她再与家主起了冲突。一个谋害文公府的下贱胚子，我还不能处置了？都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按照叶老夫人吩咐去做，把她拖出去。住手！郡主娘娘，祖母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和郡主娘娘一同品香的贵妾无故小产，太医查出是陈娘子的香里加了麝香，偏巧今日下人们逮到新来的门房，在西南阁门前晃悠。接着说。据他所言，是陈娘子让他买的麝香加进了郡主娘娘的香里。西香阁竟然出了如此狠毒之人，真是家门不幸！我说了，我没有。闭嘴！祖母，您是通情达理之人，可有着实的证据？回主君，待到他之前，我见到陈娘子跟他说话来着。这人我根本不认识，只不过向我问路而已。这里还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阿胜身上还搜到陈娘子的一对金耳环，他说这是陈娘子给他的好处。那对耳环2日前就不见了，定是被他偷了去。看来我在叶家说话是不管用了，牙尖嘴利，
行为龌龊。行之，你还愣着干嘛？叶老夫人，既然叶公子已经来了，不如我们……郡主娘娘，是我这次驳了您的面子，这次的事，谁说都没有用。难道我在叶家真的是一点分量都没有了吗？不寒，你还当我是你的祖母吗？相信我，我没有。不如这样，您把这个阿胜交给我，我会亲自查明真相，给您一个交代。但我也知道，无论这件事是不是如梦做的，他都脱不了干系。夫君，我认为这样处理有失公允。依我看，此事还是交由祖母处理比较妥当。她是我的女人，我来处置。我会亲自抽她10遍，至于她的死活，就由老天来决定。不恒，把鞭子拿来。少爷，祖母，这样您可满意？